大家好，我是 Ken 哥。那这台就是那个2007年的森林人。那现在底盘垫那边用的差不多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是我发现它的冷气有一点不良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是去雨上汽车，然后去巡检一下，油水做一个更换，然后看一下引擎室里面有没有像皮带啊什么东西，然后是需要做更换的，我们也把它处理一下。反正这台车 Ken 哥已经抱着就是现在已经崩标了啦，看要用多少钱，我们就都是把它用一用啦，主要就是让客人安心这样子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要出发。博一哥，红哥，这台那个07年的森林人，就是冷气不冷，保养做一做，这样子，哎呀。冷气不知道什么问题，原本是驾驶座这边会冷，然后副驾驶座那边不冷，然后我刚开过来之后，好像发现驾驶座那边也快越来越不冷。然后这台的话，冷气的话也要做保养，就是洗一洗这样子。好 ，OK， 哎，我一个请算看一下那皮大黑跟卖换，电瓶要换掉，然后另外那边那个扣子也叫一下，那客人说他扣子，对啊，那有得叫吗？嗯哼。冷气滤网跟那个空滤换一换啊。好舒压哦。这什么声音啊？调整器，啊，平整一下。要听这个，比它大对不对？对。这个比较小的。对，这个比较小声。然后用这个。有这个最大声。这个先换换看。对，好啊。这是冷气的滤网，旧的，然后我们要换新的上去。这个气门盖还没什么漏，有，厉害哈！无诶，车主要卖咱进前，敢若有去经历过啊。他们有自己先整理，好说有花钱去整理啊。水啊，会使啦吼。错。对。所以它这个是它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是中冷气的啊，这个是水箱的。AC 滤网，好脏。
现在准备更换电瓶，25D23A的。Your mind. I don't wanna wait, don't wanna wait, don't wanna wait for you. I don't wanna wait, don't wanna wait, don't wanna wait for you. Yeah. 1 minute you're here and the next you're gone. Maybe I would be better off alone. Don't wanna wait for you.